小学鸡不对不对，也不是同月，也不是同月。哦，来各位来听一下，嘘，我们不讲话。等一下哦。Few moments later. 鸡鸡。有了，你听到吗？延迟好久，对啊，延迟有点久。这是我们今天聊天室新加的东西，有听到吗？各位？蝙蝠叫声，没错。